又来一位。能住在哪儿住？在这儿住。还没租宿舍，马上租，马上。四爷真宠，你这平时没少挖的坑吧？重庆，要不你自己抠不出来，不好抠。长城是那阁下做生意的，那你妈是陶强啊？你现在一块上班吗？陶强是我哥，我舅哪里？爷爷李总。